在北美几乎家家户户都使用暖炉，如果暖炉出现故障，不但会严重影响冬天生活质量，还会缩短使用寿命。但平时到底应该如何检查维护暖炉，才能延长使用寿命，并杜绝隐患呢？只靠平时更换过滤网或者简单清洁表面是远远不够的，还有很多检查的细节需要注意。今天就给大家盘点一下全方位检查暖炉的几个注意事项。一、全面检查暖炉的各种零部件，尤其是看看暖炉有没有被腐蚀或生锈的位置。二、查找暖炉有没有漏水点，防止漏水浸泡线路。三、检查暖炉周围没有杂物堵塞，确保有足够的通风。四、检查燃烧器点火功能，避免使用故障。五、检查燃烧器火焰和火焰传感器。如果有不知道如何检查的小伙伴，可以随时问我们专业检修师傅。六、检查一氧化碳报警器，确保其能正常使用，并及时监测一氧化碳泄漏。七、查看恒温器，确认是否能正常工作。赶紧收藏起来吧，以免需要用的时候找不到。